放枪啊，那一个烧起来了啊，放枪啊。哇，这么大，完了，烧起来了啊，火越烧越大。啊，那烧起来打不起来。对啊。那一组炮车毁了。毁了，你看都没有上嘛。对啊，那旁边那个就一直在放枪。对啊，你看一直放。小小点缀一下没关系。
这是吗？中间还有右边可以地方。过来这边。不会啊，我流汗耶，老公啊。小子睡了？没有啊，啊？没有啊，他屁屁了。等一下下去吗？刚刚看到中间的一直在狂跑，啊？中间那一个组一直在狂跑。啊，因为那烧掉了，是不是？对啊，没有倒掉，哦，因为他它都不是往上打，它可能往下。往提防打。我想说，为什么他的都跟人家不太一样？然后这右边的那个也一样，那也都倒掉。因为你看，它只有这边上来，这里都没上来，对不对？对啊，都只有左边上来，右边都没上来。这样要靠单边撑场。对啊，那边自爆了。对。因为你靠单边撑场就没有这么漂亮。哇，炸开了！在底下自己炸开了。那倒掉没办法救。没办法救了。倒掉就倒掉。中间那一块全灭。要自己在底下爆，自己在底下爆。真是 GG 耶！大概跟年底选举的样子差不多吧。跌倒了哦，你敢说？你看那个喷的很奇怪的位置。对，你看那一只就跟人家喷的速度不一样。如果有实况转播的话，应该很瞎。这一定不是实况转播，双十国庆一定会那个实况转播。可是预演的时候明明还不错。对啊，还是因为有下雨比较滑或者什么。没有，没放好。那个炮筒都是固定的啊。那里还在烧。那个是自爆啊，炮筒被炸开吧，然后又把旁边的一起给烧了。还有4块了，2块钱，那就都倒了。
好。我以为就是你把手里给啊，你最爱笑啦。给先，放好。放好，放好，小心哦。之后再下次去看日本的好了，日本的烟花大会。多久之前要订票啊？现在可以开始准备订明年的了。那一铺还在放枪，那个了。还在放枪。没了啦，没了，音乐放完了，我下去帮我吃饭赛。大号。